咦，这个脸怎么肿得像猪头一样啊？你这是咋搞的？不会是被蛇咬了吧？我看一下。哇，肿得圆乎乎的，你看。给它拿出来检查一下。也没有看到伤口，还有一点流鼻涕。这肿得像个猪头一样。我们给它抱到医院去检查一下吧。多半是被蛇咬了，快点进去，我们得尽快给它送过去。这几天气温稍微升高了一点，前2天还在菜地看到一条蛇，它的主人这一会儿不在家，管不了那么多的，先给它送过去治疗。好了，到了，出来吧。有点晕车，先给它拿下来。在里面已经待不住了，着急着想要出来。没有人呢，老板，老板，先给它放这儿。这是你之前喂的那只吧？这个不是，你看一下，它的脸有点肿，还有一点感冒。是不是被什么东西咬的？它没有，吐的是从鼻子里面冲出来。这是啥东西啊？它喜欢在这个菜地里面玩，可能被蛇咬了还是咋回事？你看一下，脸肿得厉害。还吃东西吧？是啊，给它喂的狗粮。排便也正常。啊。刚刚给它量过了体温，还要打上2针，精神状态不是很好啊。现在带它过去称体重。你过2天给它顺便洗个澡啊。我到时候过来接它。啊？好。刚刚给它量体温，可能吓到了，有一点紧张。再给它填写资料，填完了就给它打针。打针的过程我们就不看了，它紧张到发抖。其实我也挺害怕这种场面的。它这个情况需要放在这里治疗几天，你就放心在这里待着吧。过2天好了，我就过来接你。刚刚宠物医院的小姐姐给我发信息，说狗子已经治好了。我们现在去接它回来。在你房间里边啊？哎，好。到家了，给它放出来。这家伙已经急坏了。这回来了，看到我特别的激动啊！哼，这是看到救命恩人了吗？哇，好兴奋！现在真的是漂亮多了，给它洗了一个澡，一直围着我转。这一下是甩都甩不掉了，缠着我不放了，还要跟我玩一下。好了，给你放点吃的。这到家了也太兴奋了，你看好活泼，甩都甩不掉了。救了他一次，虽然花了大几百，但是看到他这么开心，我觉得真的是值了。才给你洗干净，你又跑去刨泥巴，看来这个澡又白洗了。
身上又沾满了泥巴，它玩得津津有味，不知道在里面刨的什么东西吃。可能狗子小时候都是这么顽皮吧。